按照您的这个推导，有没有可能，地球实际上就是一个小的胚胎？啊，一个小点，有这种？哎，确实小点，是的。现在这个科学家也讲啊，这个宇宙的是有个原点的。他们现在很多人相信啊，宇宙是爆炸论的，因为在望远镜里面所观察的宇宙不断的还在膨胀，那膨胀一定是爆炸的现象了，在膨胀，那爆炸一定有个点呢。从哪个点爆炸的？这个点，即现在科学家他也说出来了，他说这个点很小，我们无法没办法看见，啊，他有数字我都说不出来了，但是他的比喻我记得很清楚。他比如说我们头发，头发很细了，这个头发你把用刀切断，切断之后，它这是有个平面，很小的平面，这个平面可以放宇宙的原点。啊，宇宙的起点，宇宙的起点，世界的来源。啊，对，世界的放多少个呢？它是放100万，后面亿，3个亿。啊，直径，啊，像这个一根头发，这个平面，这直径，这一条线上直径放100万亿亿亿个宇宙原点。那也就是说，我们头上的这个头发呀，拔下一根来哈。就可以诞生那么多个宇宙啊！对，有这种可能性。哎呦，时间、空间，那完全是假的，不是真的。时间、空间是从妄想、分别、执着里头生的，这个诸位要细心。去体会很难体会，啊，为什么呢？它不是我们的常识，我们的常识达不到。科学不能解释，哲学也不能解释。啊，佛法讲的一时顿现，无中生有，一时顿现。现在科学家已经知道。知道宇宙啊，由来啊，是一时的现。国际天文学界正是这个看法，宇宙是在一瞬间诞生的。史蒂芬·霍金已经65岁了，他被誉为当今国际上最伟大的物理学家和宇宙学家。他在英国剑桥大学担任最高级的教授，那是牛顿曾经担任过的位置。他因为身体残疾不能讲话，只能借助电子发音器来表达。Have discovered that the universe and time itself had a beginning 15 billion years ago. There was a cosmic explosion of energy called the Big Bang. The energy produced all the matter in the universe, from stars and galaxies to our own planet and even ourselves. Yet one question still needs an answer.How did the Big Bang begin? 他说的时候没有佛法说的清楚。你看看佛在3000年前，没有这个科学的工具，人家怎么能讲得这么清楚？啊，也跟你讲的时候，空间跟时间不是真的。现在科学家才，我相信他们是从数学里面推论出来的，但是究竟怎么样？能够观察没法子，还没有方法。现代最伟大的物理学家之一爱因斯坦有过相当著名的论断，时间和空间并不存在，它们只是人们的一种错觉而已。而且过去、现在和未来实际上是同时存在的，这些结论与佛经所说的意思完全一样，也就是说时间和空间都是假象，是假的。遗憾的是，因为科技能力有限，这些结论还无法用现代的设备和实验证明给大家看。可是佛法里头早就有了，啊，佛法用什么方法？用禅定。啊，所以我这个讲经的时候，我讲的是比较清楚一点，啊，用佛给我们讲的，我们的这个障碍啊，是三大类。一大类是妄想，一类是分别，一类是执着。这三大类的
全部都放下了，这个人就叫做佛。那岂不是说人就是佛吗？是佛，没错。所以等大家不晓得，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佛啊，这个很糟糕啊。那人就是佛，很多人都问这个问题，佛在哪里？那按照您说，佛就是你自己。人家问我佛在哪里，我就指着他，佛就是你自己。那所以你看，你放下妄想分别执着，你就是佛。你是妄想不能放下，放下了分别执着，你就是菩萨。这个分别也放不下，只能放下执着，那你就是阿罗汉。你三个都放不下，你是六道凡夫。佛、菩萨、阿罗汉是佛法里面的三个学位，就像大学一样，博士、硕士、学士。那我翻译一下，能不能说是一个人的三种境界呢？是三个境界，三个。其实他是一个人，是一个人，对，是一个人。你说我念书，你到大学，你把这个学士学位念完了，拿到学士学位是你，你再往上去念啊，博士学位了，还是你呀？这并没有换人呢，还是你呀？不上学就是凡夫了，对呀，学位拿不到就是凡夫。所以佛经上从理论上讲，凡夫跟佛是一念之差。那这个说来说去也这么多的大藏经讲的是一回事啊，不错，就这么回事，就是把一个人凡夫，然后变成了一个高级的人。对，你本来就是高级的人，啊，你现在有了这三种东西的时候，你就是个糊涂人。是，确实如此啊。你糊涂啊，你没有清醒过来啊。佛教的这些经典、这些仪轨啊、这些仪式，全部是为了恢复这个啊，对，不错，本性的过程，不错，不神秘，不错。实实在在讲，佛教里头没有什么仪轨啊，仪轨是后来祖师大德们方便的设施，教学方便的设施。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你看释迦谱，你看释迦传，没有这些东西啊。佛只天天上课，只教你。在一块研究讨论，你有问题提出来，他答复你。所以修行在个人。按您的这个说法，就是一切众生的那个本性是一的。对，是一。这个佛在楞严经上有个比喻，比喻得非常好。本性像大海，我们众生像水泡。那个大海的水泡有无量无边呐，无数的水泡。就是你有分别的时候，个个不同；没有分别的时候，完全。水泡就是大海，大海就是水泡，就是现的相，是不是？对，不错呀，相上虽然是不一样啊，但是它理上在性上完全贯通，所以它会脉然如此，知道你我是一，我是不是二。您刚才讲到了三种关系嘛，啊，人该怎么跟这个自然万物相处这个关系，那么您能不能总结一下，应该是一种什么关系呢？和谐。宇宙之间只有一个和谐，你如果不随顺自然，你想改造自然，啊，你要想人力的能够胜过自然，那个麻烦大了，和谐破坏了，和谐破坏彼此对立就产生了，灾难都是违背了自然。所以人的意念在佛法大乘经上常讲啊，一切法从心想生的，就是从意念。人的意念这个力量不可思议，这是现在科学被发现啊。意念就是我们现在思想波，确实它是个波动，就像光波电磁波一样，但是光波电磁波那个力度啊太小啊，你说光波现在一秒钟，它这个能够达到30万公里，可是我们这个思想波，一个念头起，就是整个宇宙都达到。